好戏开场。这什么玩意儿？是时候拿出我的呲牙哪吒套装，给生活加点料。狗蛋出征，寸草不生，开始上征。这什么玩意儿？我今天这身穿搭给你送外卖，你会给我5星好评吗？骑士来新单了。满分10分的话，你会为我打多少分？我为自己打8.8分。臭不要脸！三烟古都掌管外卖的神，手持差评消解器上线。我操，牛逼！哎呦，这没信号。是吗？啊！这刚才没信号，我就出去给你打个电话。再见。我说穿搭投稿，你们可好？让我穿吊带的，有让我穿黑丝套脑袋上的，还有内裤外穿的。你这不是给我往精神病院送的吗？今天阴天的，那小太阳挡着了。哎，这你整得好。有。哎，我姐姐还关注你了呢。哎呦我，他今天点击率太高了。还有20分钟啊，溜溜达达的吧。时间要不赶趟了，兄弟们。行，那我先点送达了，马上超时了。行。哎，好嘞。谢谢。再见，拿住了啊。哎，好。兄弟们，不行了，我得解决一下个人问题。等我一会儿啊，兄弟们。有的兄弟说我这个头套窟窿掏太大了，说怕我晒成黑眼圈，你们可真是关心我呀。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你们现在小时去不去？去啊，去！快点，快！总有兄弟说我这身装扮晚上不能出来。今天咱们就看看这个装扮晚上出来，路上的人看到我什么反应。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没有啊，神枪手。你也是本小姐的粉丝吗？你也是本小姐的粉丝吗？